大家好，我是华99。我们这节课来讲绘图指引。绘图指引它的位置在画布下面的这里。我们把这个打开，然后你就会看到页面上出现了横竖的这样的参考线。那么这个顾名思义就是来指引我们画画的。打开这个之后，我们看这个图层，它就会多出一个绘图辅助的选项。然后我们点一下绘图辅助。这个图层上就会多了辅助2个字，那么这个图层就是一个可以被指引的一个绘图方式了。我们来试一下，不好意思啊，换一个笔刷。你看我们这样横着画，它就会按照这个参考线的方向，哪怕你打弯儿往下来，它其实也是横着走的。然后还有纵向。这个比较适合那种室内设计的绘制，看横竖就非常方便了。然后你可以对这个小格格进行一些编辑。我们看在下面这里有一个编辑绘图指引，然后就会出来一些选项。首先是上面这个条，你看它是可以滑动的，它是来就是确定你这个参考线是什么颜色的，这个没啥用哈。然后下面不透明度就是也调整这个参考线的粗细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变化。然后网格的尺寸，它会变大变小，但其实你变大，你变这么大，其实也是一样的哈。你看你也是可以画很密集的线的，它只是一个方向性，并不是说我只能沿着这个格子去画。然后我们继续往后看，这个就是辅助绘图的开和关，就跟我们刚才在图层上调整那个是一样的了。然后看一下2D 网格，还是调到这个默认的2D 网格。首先它这个上面出现2个点，这个蓝色的点是来选择它的位置的，我们可以挪到这儿，挪到什么地方。都可以。然后这个呢是来确定它的方向的。我们看，比如说是这个方向，然后你再去画，看这个时候它就会沿照这个参考线的这个方向来去画线了，你就画不了直的了。然后纵向的呢也画，就是往这个方向走了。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别的。好，2D 网格差不多就是这么多。然后我们再看等大，等大它的格子就会变成了就是这种三角形的这种像蜂巢一样的形式。我们来体会一下啊，它是一个怎样的情况。其实这个呢就有点像就是现在很流行的2.5D 的画风，你可以用这个去画一些立体的东西。你看它是沿着这个方向去走的。看这个绘制感觉还是很舒服的，它已经帮你把这个空间确定好了。那么这个空间我们也是可以去调整的，比如说方向也是一样，这个中心点应该到现在是没有什么太多影响的。我们看，比如这个方向，它就会沿着这个方向去做创作了。这很适合画空间的图哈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下一个透视。透视这上面就会出现一个清点宜创建消失点。那么我们点一个地方，比如点这儿，哎，你就可以看到它是有一个沿着这个消失点有一个发散。它也可以移动，比如说我们放在这里，把这个先，哎呦，好，我们看啊，它画出来是什么样子？横向的，你看它就是一个，就都往这个消失点聚拢的一种画法。这个也是很适合那种就是什么景观啊什么的那种绘制。
比如说你画这个，这是路上的路灯，然后它有一个那个渐远的那个感觉，哎，就可以以这个为参考了。好，这个也就没有什么太复杂的。然后我们看最后一个对称，对称我们点一下，中间就会出现一条线。那么它默认的情况下是一个就是这样，这样的一个对称的情况，它叫做垂直对称。好，同样这个也是可以调的哈，我们看看画出来是什么样子。它是以这个点为对称嘛，这个线为对称嘛，我们在这边画它就会出去。然后这个也可以调整。哎，其实像这种画这种对称的图形是非常方便的了。我们给它搞一个，还是回归到正常的这个情况吧。比如说画一个对称的小人儿，这有点难受。你可以去试试，像所有对称的图形都可以用这个方式去画。然后我们看这里多了一个选项，首先我们看这个吧，轴向对称。当你把它开启之后，我们再试一下，你看，我再画一个心，它就是另外一个方向就会反过来了，明白了吧？它是以这个为对称点，然后去做了一个中心对称。然后水平很好理解了，就这样就是上下去对称了。然后4个象限就是画出4个象限对称的东西。比如说咱们平时画雪花，画个雪花，你就可以用这个。这雪花有点方，这应该是这边短一点，它就会圆了。好，画个雪花，然后你可以用我们之前学的知识，把这个雪花存成一个，你常用的笔刷。还记得这个知识点吗？要不再去回顾一下画笔那一集。然后我们看镜像，镜像其实就是8个象限的对称，那么这个对称是最爽的一个。哎，是不是没有成功啊？我刚才不小心把这个线弄成了白色了，我说怎么没有了呢？好，然后咱们再看一下，哎，它就是8个象限的对称了。这个画东西就感觉你画什么都很好看。你像大钳子，你可以随意去发挥。然后在这里面就是上色的话，有点恐怖，就这样吧。看，如果我们上色的话，比如说我拖到这个钳子里面，哎，它没有封闭，我们把它封闭一下。好，看，如果我们给这个上色，那么你拖到这儿，就是对称的这些，它都会变颜色。拖一个这个里面，就它也会变颜色，大家是一起变的。然后如果你现在就是不希望它还是一个对称的这种形式了，你就可以把这个给它关掉，然后你可以单独的给一个东西上色。你看，这样其他的就不会变了。好。好，
好，那么绘图指引的知识呢，大概就是这么多，它就是能画出很多很好看的东西，像万花筒一样，你们可以自己去探索一下，画出好玩的东西。